还没问过你们跟李军有过什么恩怨。像一般百姓、绿林军众人，他们虽然畏惧朝廷，害怕王莽，但对他们而言，朝廷有着众多部队，李军不过是其中之一罢了。而你却不同，你这么在意李军，又是为何？ 应该要引誓独立吗？还是应该要入世救人，贡献所需？哦，不知道呢。为什么要引誓啊？几百年前的某一代巨子颁布了机关术的禁令，不许墨者将机关术展现在世人眼前，更不许墨者在世间行走。为什么呀？机关术这么厉害，用来帮助百姓的话，不是很好吗？另一派人的想法和你一样，他们。
进遗迹之前，我遇到了钱，我遇到了。